量贩店联名卡回馈可能没有你想象中那么的高哦。Hello， 我是勋立，今天呢，想要跟大家分享是量贩店的联名卡 PK。相信有不少的家庭，或是有不少的人，一定都是量贩店的常客。那像我自己个人是比较钟爱家乐福跟全联，那也因为量贩店们会想要抓住我们这些客源，所以都会推出量贩店的联名卡。那这些联名卡呢，都主打消费可以得到额外的点数，但是这些点数累积起来，真的会比其他信用卡划算吗？今天呢，就来跟大家一一讲解做评比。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我们就继续看下去吧。今天来跟大家评比的联名卡有三间，分别是玉山的家乐福联名卡，还有国泰世华的 Costco 联名卡，跟台新的大润发大买家联名卡。那当然最后呢，我也会跟大家分享，如果说你觉得办这些卡不划算的话，用哪一些卡做取代是会最好的。好，那我们废话不多说，首先呢，先跟大家分享第一家玉山的家乐福联名卡。首先呢，它联名卡的回馈机制是，如果说你是在量贩店里面做消费的话，点数是两倍；那如果说你是在店外做消费的话，点数则是一倍。家乐福点数的折抵呢，是每300点可以折1元。那如果以这样的回馈机制换算成现金回馈的话，如果说你在店内做消费就是 0.67 的现金回馈，那如果说你是在店外做消费的话，就是 0.33 的现金回馈。它在每个礼拜三，如果你在家乐福里面做消费的话，点数三倍送。那换算成现金回馈的话呢，就会变成 1% 的现金回馈。到了这边感觉回馈好像提升了一点了，对不对？那另外一个呢，是如果你在生日当天，记得哦，这边是当天，你在当天做消费的话，点数20倍送。那这边呢，换算成现金回馈的话，差不多是 6.6% 的现金回馈。这边的现金回馈就非常的高，但是它有一个缺点，它呢就只有在生日当天才能享有这个回馈。我通常呢都会在生日当天去购买比较大量的商品跟日用品，得到的点数就是你知道翻倍送的概念。那接下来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其他的优惠。第一个优惠呢，是如果你在6月30号以前你是65岁以上的卡友，在每个礼拜一于店内消费的话，都可以享有 3% 的现金回馈。那第二个呢，一样是在6月30号以前，如果说你单月的累积消费呢达1500块以上，你在家乐福的便利购卖场里面你就可以享有2%的现金回馈。那如果说你单月消费累积达到3000块的话，你就可以享有3%的现金回馈。那它的回馈呢，每个月的上限是300元，但是这边要注意哦，这边只限于便利购的卖场，而不是那种一般的家乐福卖场。第三个呢，一样在6月30号以前，如果你是买家乐福自有品牌，单笔消费达399以上，你就可以享8折的优惠。那如果说你还不知道自有品牌有哪些可以买的话，其实我很早期之前有出过一个家乐福必买的自有品牌零食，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我会把链接放在上面。那这张卡的年费呢，是首年免年费，后面也只要有消费一样免年费。接下来想要跟大家分享是国泰世华 Costco 联名卡。这一张联名卡的回馈机制呢，是如果你在卖场内消费每100元可以累积1元的多利金，换算成现金回馈的话就是 1% 的现金回馈。那如果说你是在卖场外做消费的话，消费满200元就可以累积1元的多利金，换算成现金回馈的话就是 0.5% 的现金回馈。但是我觉得它的多利金有一个小缺点，就是它不是无时无刻你想折抵就能折抵。它的多利金呢，可以使用是在一定的日期内才可以做使用，是每年的8月1号到9月30号你才可以在 Costco 的实体店面做折抵，或是你可以利用这个多利金来折抵 Costco 它的会员的年费。但是我觉得相对来说，这个多利金的灵活运用程度就不是到那么的高，有一点可惜。接下来想跟大家分享它的其他优惠。如果你在2月28号以前申办这张卡片并且合卡的话，你在合卡后的30天内消费满1000元，他就送你500元的多利金。但这个多利金一样，你必须在他的指定期限才能做折抵哦。如果你是预习卡或是无限卡，上个月新增消费15000元，你下个月坐高铁就可以享有88折的优惠。但是15000元这个门槛其实有一点偏高，偏很高，所以就是我就草草带过就好，好不好？这张卡的年费呢，它有分三个卡种，分别是白金卡、预习卡还有无限卡。那白金卡跟预习卡的年费呢是1800，而无限卡的年费呢则是10000块。那它申办的时候首年是免年费，次年呢，如果你是白金卡跟预习卡，如果你一直都有维持 Costco 的会员的话，你就免年费。但是如果你是它的无限卡的话，它的正副卡每年消费累积要满300000你才免年费，就是只要是办它的无限卡，门槛就会比较高，好不好？接下来跟大家分享是台新的大润发跟大买家联名卡。那这张联名卡呢，它的回馈机制是消费点数2倍，那它每消费100元，你可以得到2点，而这个点数呢，每2点可以折抵1块钱，所以换算成现金回馈的话，它是1%的现金回馈。那它的点数折抵呢，最多只能折抵消费的10%，所以就是打9折的概念。那它这张卡呢，还有另外一个优惠是，它每次消费都可以享有额外的0.3%的现金回馈。那这边呢，就是真的现金回馈。
回馈，而不是红利的回馈了。所以说，如果你今天有消费的话，把红利点数换算成现金回馈的话，你最高就可以享有 1.3% 的现金回馈。这边呢，想要跟大家分享它的其他优惠，它有个活动呢叫周二称霸日。如果你在周二消费满1500的话，它就会送你100元的满额折抵券。那换算成现金回馈的话，差不多是 6.7% 的现金回馈。但是如果说你再加上这张卡本身拥有的两倍点数跟 0.3% 的现金回馈，换算下来的话就是8% 的现金回馈，所以你一定要记得在礼拜二的时候去做消费，你才可以达到很高的现金回馈，好不好？先笔记 highlight 起来咯。它这边呢，在全台的加油站或者是餐厅消费都可以享有 1% 的现金回馈，那每个月的回馈上限呢是1500元。那它这边的餐厅呢，如果说你是在饭店、卖场或者是百货公司的美食街或者是餐厅的话，是不列入这个 1% 的回馈里面的哦，所以这边要注意一下。那如果说你当月消费满8000元以上，下个月呢就可以享有3家停车场每日2小时的免费停车。那这家停车场呢，分别是台湾联通、中兴嘟嘟坊跟 VV Park。那这张卡的年费，如果你是一般卡的话，每年的年费是300元；如果你是金次卡跟白金卡的话，每年年费呢则是1500元。那如果你是预习卡的话，它每年的年费呢就是3000元。如果说你在12月31号之前合卡，并且完成它指定的申办项目2项的话，你就可以在活动期间免年费。第一个呢是下载信用卡 App， 并且完成登录。那第二个呢就是申请电子账单。第三个呢就是利用台新信用卡自动扣缴公共事业的账单。第四个呢就是利用台新的账户自动扣缴信用卡的账单。那其实呢，你只要在四个项目里面挑选2项做操作的话，你就可以享有在这个活动期间内免年费的优惠哦。但其实这些操作看似很复杂，其实蛮简单的。你只要有申请 Retra 的话，你就可以自动扣缴，然后又可以申请电子账单，马上就完成这个免年费的优惠了。好，那这样三家的量贩店联名卡就评比完，替联名卡换算起来的现金回馈，其实比起现在很多信用卡的高现金回馈来讲，逊色非常的多。所以我个人认为，如果你不是很常在这些量贩店做消费的话，其实真的不用申办到联名卡。但是 Costco 的联名卡我真的无话可说，因为只有这张联名卡可以在Costco 里面做刷卡，其他信用卡在那边完全无用武之地。所以如果说这三家联名卡一定要推荐一家的话，就只有 Costco 的联名卡是蛮值得申办。其他联名卡呢，我个人认为可以利用 GoGo 卡或是玉山牌或者是渣打的现金回馈预习卡，就可以完美取代这些联名卡。那如果说你还是想要有点数优惠的话，其实我觉得你就去办他的会员卡就可以了。所以我觉得办一张会员卡跟刷一张高回馈的信用卡才是在量贩店消费的王道，好不好？但是以上呢就是我自己的个人推荐。但是如果你觉得这几张量贩店联名卡你还是觉得回馈很不错的话，其实你还是可以做申办的哦。毕竟每个人思考的角度不一样，所以我不能以偏概全跟你说这张卡的好或是不好。好，那这次的量贩店联名卡大评比就分享到这边。如果你还有什么非常好用的联名卡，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如果你喜欢这影片的话，不要忘记帮我喜欢或是订阅我，记得开启小铃铛才不会错过任何影片通知哦。我现在有私人 Instagram 跟粉丝专页还有部落格，大家记得去按赞、追踪跟观看。我是群力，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我今天早上一早起来，我就发现完蛋了，我自己感冒，所以我现在声音可能会有一点鼻音鼻音的。然后我其实我这一支影片已经超难剪，因为我一直打喷嚏、流鼻水什么这些都要剪掉。大家在这个日夜温差不断交替的季节之中，记得不要感冒咯。其实感冒会影响到你的生活作息，其实也是蛮痛苦，尤其是流鼻涕跟咳嗽的时候，痛不欲生。